友大家好，首先感谢不少网友帮我纠正了2个字的发音，一个是可手，另外一个是歧视，我原来一直以为是耻视。好吧，谢谢大家。现在我们进入正题，我今天给大家说说发生在德国的一件奇葩事情，应该是前天或是大前天，在希腊的 Lesbos 那个岛上，莫里亚难民营被一把火烧光了。在网上很多人猜，其实就是难民自己把这个难民营烧掉的。那他们为什么要烧掉这个难民营呢？说来话长啊。这些年这所谓的难民这路线啊，很多都是取到比如说叙利亚、土耳其，通过那里先进入希腊，进希腊就像进入欧盟了。好了，这个岛 Lesbos 这个岛其实就是离土耳其的边境非常近，大概只有1-20公里。他们这些人上岸之后被安排在那里，他们等啊等啊等啊，一直等不来。他们其实目的地并不是希腊，希腊只是他们的第一站进入欧盟。其实他们的目的地就是德国还有北欧那些国家，因为这些国家的福利要比希腊要好很多。他们盼星星盼月亮盼不来啊，怎么办？就一把火烧了呗。烧了之后，那你欧盟肯定要反应，对吧？好吧，在这里没有什么可争论的，谁烧的无所谓，反正也不关我的事。但是间接肯定关我的事，因为他们最终的目的就是来到德国。事情的前因后果大概就这样。现在说到奇葩的地方，第一时间德国有10个城市的市长，不管是大小城市，反正10个，他们联名写信，联名上书向德国总理默克尔，他们自愿要求接收这些难民。大家注意啊，是德国这些的市长，而不是选民们。我所在这个州大概人口有2000万，这10个城市当中，我这个州就占了4个。我们现在看到的是德国国家电视1台它的一条新闻，这里是说德国城市愿意接受难民。好，下面说的是有10个德国城市自愿要接受难民，他们是要接受难民啊，不是安排下来，他们自己自愿要。他们这10个城市的市长呢，联合写信给德国的总理默克尔，要求接受难民。这种事情发生在德国，大家觉得怎么样？所以我今天早上就专门花时间去看了一下，到底这10个城市他们的市长是些什么人。不出所料，全部是社会民主党的人，还有绿党的。除了我这个城市的市长他是无党派，但是他是受社民党还有绿党他们支持的。也就是呢，可以说这10个市长全部都是社民党还有绿党他们的人。这些人是什么？社民党就是左派的，绿党就更左派。所以就可以发现，其实就是这些白左这些人在搞事情。我在网上还做了功课，我发现在报道这接受难民的新闻上面，下面绝大多数都是反对接受难民的。可是这些市长们就是接受难民啊。说来说去又说到民主社会了啊，民主制度了。本来我们是选了这些人，但是我没选他，就是说大多数选民他们认为他们不想接受难民，那你就要做父母官的，应该听选民的意见啊，对吧？这才是所谓的民主啊。但是这些选民帮你选上去之后，你就不听选民的，你自己想干什么就干什么了，那这跟独裁有什么区别，对吧？所以啊，这些民主很多时候就是非常虚伪，选前一套，选后一套。为什么这些市长们自愿接受这些难民呢？我想有几个原因，我下面就按我的理解分析一下。第一个，难民在德国是一门很大的生意，它是一个产业，大家没有听错，难民是个产业。因为从接收难民到安置难民，还有所有的一系列呢，都有很多上面的拨款啊，因为它的这拨款是按人头的，还有很多的腐败，有很多好处。可以说这一个产业链的人都是靠这个发国难财、发难民财的。这并不是耸人听闻，这是真实的情况。可以这样说吧，接收难民、安置难民，还有与政府打交道、语言班、律师诉讼、难民管理咨询、政府与家人朋友串通等等，这一系列都需要难民。为什么刚才我说政府与家人或是朋友串通呢？因为这些难民成千上万或是上百万的难民要安置啊，一般居民空的房子比较少，如果要安置这些人，很多是找酒店或是一直废弃不用的那些厂房啊，这些都可以改建，对吧？酒店现在你看新冠病毒期间，
本来入住酒店的入住率非常非常低，所以这些城市的人，他们的市长可聪明了，然后申请这些难民过来，接收这些难民之后，可以安置他，从中央可以得到拨款，还有他的亲戚朋友有开酒店的，就是所谓的裙带关系，开酒店之后，或者给他朋友一个项目，他可以新盖酒店啊，或是改建某个地方，这都是生意。安置进去之后是按人头付费的，一安置可能就是几年的时间，所以这些人是财源不断，而且是非常稳定的财源。我德国一个朋友，他就认识这样一个老板，他就是专门接受难民，因为他跟当地当官的有这个联系。德国有个词语叫做维他命 B， 这个 B 就是呢德语那个关系那个词，不是器用关系那个词。其实大家不要想象啊，西方国家好像非常清廉一样，其实啊，在高层的地方，普通人看不见，非常多的腐败。其实都一样，大家关系网或是人脉网，大家互相照顾呗，在哪里都一样。所以在德国啊，只要你是有房子的，有酒店的，只要你接受难民，就发财了，因为这财源滚滚，特别稳定啊。一般来说，难民从踏上这土地开始，如果即使要遣返，可能要好几年才走完这个程序。他很多是故意的，你看创造了多少工作位置。刚才说了，普通的社区的工作人员，还有律师，律师要辩论啊，要诉讼啊，而且律师的费用非常高。刚才还说了，酒店还要办语言班的，还有咨询的，真的是一个完整的产业链。在德国据说啊，与难民有关这个产业的估计有200万人从业，甚至呢要比在德国汽车工业的人的工作位置还要多。当然我没有去确认过这是不是假消息啊。而更变态的是，比如说这酒店的老板跟当地的政府签了合同安置难民，但是外人无法去看这个合同，你也不知道他到底是合同是什么，比如说一个人头一个晚上多少钱你也不知道，所以这种可以说有点暗箱操作这样的性质。第二个原因他们想接受难民，就是德国整个国家因为它老龄化比较严重，而且德国的普通人是不想生什么小孩的，所以这里生育率非常低。德国的人口如果没有那些穆斯林的话是负增长非常厉害的，所以需要这外国的难民。德国很多老人啊，还有很多的护理机构啊、医院呢，需要这些护工，所以这政客就想打这个主意，从这方面呢引进这些难民，然后把这些难民改造成这些可以工作的人。但是从我的观点来说，这非常困难。为什么呢？首先从宗教来说，这个穆斯林还有和基督教或是天主教或是新教都是不可调和的，因为穆斯林是绝对排他性的，不可能融入这个所谓的主流社会，所以要把他们培养成像这边这样的工作人员，我觉得从他们工作的理念来说就非常困难。一个是文化程度低，对吧？另外一个是他们宗教不太一样，所以可能今后矛盾会越来越多。当然有一点是值得肯定的，原来叙利亚的有些难民其实他们文化程度是相当高的，这些人能够顺利进入欧盟，说明他们家庭是有财力的。一般来说是整个家族或者整个家庭呢凑钱把他送来欧洲，把他偷渡过来，因为偷渡一次要几千美元或者几千欧元，也就那几万人民币，对他们来说是很多钱了。能有钱的就说明在当地就是文化程度相对高，而且是那里的中产阶级了。所以这些像叙利亚的难民相对来说他们的可能文化层次啊，他们的素质可能要比非洲的或是中东其他国家要高一些，这些人对德国的经济是有贡献的，那其他人我觉得就要打一个很大的问号。所以我觉得这德国的政客想通过这难民来解决德国劳工短缺的问题有点太天真了。接下来我想说说在德国政治正确还有言论自由所面临的问题，也是与难民有关的。可能大家不相信啊，在德国由于政治正确，很多话你真的是不能说的。比如说听他们德国人说是极右的一个政党是德国选择党，这个党公开是反对接受难民的。但是如果你作为普通民众，或者是你是这个党的党员，如果你在公共场合说我是这个党的党员，或者是我挺这个党，可能你就会面临媒体的打压，或者你雇主会解雇你。是这样啊，这是真正出现的。所以在德国是这样，
极左的可以说，但是极右的东西绝对不能说。所以说，所谓的言论自由在这里呢也是双标的。2015年以来，德国呢接受了大概100多万难民，现在每年都会接收一些。我觉得至少在2015年以来，在德国应该是多了150万左右的难民，而且这些难民他有人权的。被批准难民之后，他们有权把他们原来国内的家人，比如说他老婆也带到德国来，甚至有这样的奇葩的事情发生在德国。本来德国的基本法，也就是德国的宪法，相当于德国宪法规定呢是一夫一妻制，也就是呢一个老公只有一个老婆。但是他说他是穆斯林，他在他们国内有4个老婆啊，最多可以4个。然后有这样一个难民，他被批准了。他有人权，所以他就申请他的第2个老婆先过来。应该是汉堡的一个法院判决，这个穆斯林他赢了这个官司。也就是说，德国在当地的大使馆或者是领事馆不得不发签证给他的第2个老婆。当时在德国是掀起了轩然大波啊，因为这是违反德国宪法的。但是怎么办？这法官就判宗教自由大于德国的宪法。所以这引起德国人非常的不满。可是德国你普通的韭菜们、蚂蚁、蝼蚁们，你那选票有什么用？你选上政客之后，他们政客想干什么就干什么。所以网友们啊，不要太天真，不要以为你有选票就有一切了，不可能。可以这样说，对普通选民来说，你手中的那个选票其实就是屁。在德国这几十年期间，原来接受了很多的土耳其人，他们大多数人呢都是穆斯林，然后又接受了100多万的难民，也是大多数是穆斯林。所以在德国应该是穆斯林的人口是占的比例比较高的。而这些人进入这德国主流社会之后，不可能融入。刚才我前面也说了，因为宗教的原因，它是100%排他性的，不能融入，在德国就形成了国中之国。比如说在德国有早婚的现象，他使用的是那种穆斯林叫什么法，叫 Sharia， 我不知道汉语怎么说。甚至在德国的首都柏林就出现了很多起这女孩没有达到法定的年龄，比如说12、13岁、14、15岁，就强迫她的女儿跟另外一个穆斯林的结婚了。这是赤裸裸违反德国法律的事情啊，但是依然在德国出现。其实德国早已是移民国家了，但是很多政客不想承认，所以就引进所谓的难民呢。另外素质高的留学生，其实很多国家在这里留学之后，欧盟之外的很多都被赶回他们国家去了，虽然他们很想留在这里。毕业之后给你可能是1年还是1年半的那个你找工作的签证，原来我们的时候连这个待遇都没有，一毕业只要你没有找到工作，马上叫你滚。现在要比原来好多了，但是还是待遇不同。我就觉得德国这政客、德国政府傻逼啊！因为这些留学生其实他们素质非常高，又懂这个德国的语言，为什么不能让他在这里？我听说网友这猜的，因为这些人素质太高了，如果留在这里会抢了德国本土人的饭碗。其实我觉得可能这只是一部分原因。另外我觉得是因为移民局的人他的任务就是把人赶走的，而那些政客呢是想把人留下来的，他们两方可能交流不太通畅，我只能这样理解。其实就德国缺少劳工这问题，我跟德国的朋友们说过啊，为什么德国不像加拿大、澳大利亚那种引进积分制，通过积分制来引进外国劳工？德国有的人是这样解释的，他说这样对那些人的人权不太公平，因为呢那些真正需要帮助的人他们来不了德国，所以那些人的人权我们要照顾到。所以他们说，如果是按照澳大利亚或者是加拿大这样的积分制，对那些人是不公平的，所以不能够引进这积分制。其实我是这样想，如果是为了德国国家利益，绝对积分制是更好的一个选择，对吧？要比你这样盲目的引进可能连小学都没有毕业的那些难民，或者是根本没有上过学的难民。哎呀，有的时候我真的不知道他们德国人思想是怎么的，跟我们的想法真的不太一样。接下来我来说说德国的未来吧，因为我觉得啊，这些难民还有加上原来像土耳其啊这些很多的是穆斯林，他们这宗教的排他性，还有这德国这本土的宗教，他们之间啊会产生越来越大的矛盾，而这个矛盾
会左右德国未来的走向。那接下来我就分析一下到底走向如何。我的看法是，德国很可能是绿化成斯坦，就变成德意志斯坦，而这个过程可能需要40年到50年。前提是就是德国在政治层面没有任何改变，就是按目前这个政治制度一直走下去，变成德意志斯坦共和国，或者变成德意志穆斯林共和国。第二个可能性就是德国既有的政党上台，然后清理异教徒。只有2个选择，一个是斯坦化，另外一个是极右化。而我觉得斯坦化的可能更大。为什么呢？第一个刚才说了，那个宗教有100%的排他性，不管是男是女，只要是异教徒或是没有宗教信仰的人，要跟穆斯林的男的和女的结婚，那么你必须要信仰他们的宗教。也就是说，他们几乎能把所有的人改造成信他们宗教的人。第二个原因就是这个宗教的人特别喜欢生孩子，也就是说可以用子宫占领异教徒的地方。第三个当然与德国优厚的福利有非常大的关系，因为德国是鼓励生育的，生一个孩子每个月补助大概有200欧元，而且补助到25岁。不仅仅这些福利啊，比如说如果你有2个孩子，有3个孩子，当然作为母亲可能只能在家带孩子了，对吧？然后那个当爸爸的出去工作，可能他1个月的收入不足以养家糊口，那怎么办？这个时候呢，就是德国的所谓的优厚的福利制度了。那这个时候社会福利局就来帮了啊，帮付房租，帮找房子，然后还有食物方面的补助。可以这样说，如果那个男的不想再出去工作，那政府会把所有的开支把它包起来，按照宪法规定每个人头要有多少的住房面积，帮你找一套大的公寓，或者帮你找一栋房子给你全家住，就看你人口多少。既然那么优厚的条件，按人头发钱，还帮你解决住房，全部都解决，那非常简单了，任务就在家造人。所以很常见4、5个孩子，5、6个孩子，甚至10来个孩子都有。10来个孩子，每个孩子200欧元，10个孩子就2000欧元。然后政府又帮你解决所有的住房、吃饭的问题，那你每个月还有其他的补助。好，每个月可能几千欧元的补助，自己不用花钱了，还可以存起来。想想看，多么好，对吧？这就是为什么你看看，这就是为什么他们的人口的数量啊，按比例来说是几何级数的增长。第4个当然就是本地人，他们生育率非常低，对吧？一正一负，这人口的比例是不是越拉越开，越拉越开？本来原来穆斯林的人口可能比如说10%的，那10年之后就15%了，20年之后可能是20%了，30年之后就30%等等这样上去。你想想看，如果是按照选举制度，穆斯林的人肯定是选举有穆斯林背景的政客出来啊，对吧？那到头如果是我刚才前面说的那个前提条件，如果是政治层面没有任何改变，那肯定是40、50年之后会选出一位可能是穆斯林的总统、穆斯林的总理都有可能，对吧？如果到那天就斯坦化就可以完全实现了。因为本地人口生育率低，然后他们生育率又特别高，所以这样一正一反，超过某个时间之后，那人口他们的比例就形成翻转，翻转之后就不可逆转了。第5个斯坦化的原因就是因为他们这些人相对来说，大部分他们的家庭原来他们父辈受教育的文化程度都非常低，这个是有连锁反应的，因为你父母的教育怎么样，对你的孩子有非常大的影响，所以就是这样一代传一代下去，导致与主流社会相比，他们的教育程度也是较低的受教育程度，就导致了他们的收入可能要比普通的德国人要低。本来德国的主流社会总体来说，德国人是不太看得起他们这个宗教的人的。好，这个歧视的现象出现，然后他们的收入也比较低。随着时间的推移，在德国，特别是在城市地区可以发现啊，就信仰这个宗教的人，他们就聚集在那个地区，形成了社区化或是贫民窟化的现象，这样就形成了一种恶性的循环。像这些人受教育程度低，又加上是这个宗教的人，就很难或是不可能融入这个主流社会，他们是边缘人。这些人有非常强的挫折感，有挫折感的人他有心理的慰藉啊，对吧？他们有一定精神层面的需求啊，这些人怎么办？
这些人就要跑到宗教那里寻找寄托，所以这样被洗脑就洗脑成了极端分子，这对西方的安全可能会造成非常大的隐患。所以在过去经常在欧洲的一些国家出现这样那样的恐怖袭击，德国就出现了几起。比如说德国最著名的一起就是应该是3年前圣诞节那个圣诞市场里面有一个是突尼斯的那个难民，或是突尼斯背景的人开着卡车撞到逛圣诞市场的人，死了应该是20多个吧。反正那是一起比较大的恐怖袭击事件。在前面我讲到了，就是呢，如果这个政治制度没有改变，那就会形成可能斯坦化会选出有穆斯林背景的他们的政客。这个现在已经很明显了，比如说伦敦的市长，对吧？就是穆斯林的，应该是巴基斯坦裔。第二个例子就是加拿大的移民部的部长，他是埃塞俄比亚还是索马里的难民吧，后来就变成了你看移民部的部长。还有德国有个比较公众的人物是前绿党的党魁，他就是土耳其裔，他是穆斯林，他对外宣称他是世俗化的穆斯林，他老婆是基督徒，是阿根廷裔的人。也就是说他们家是2个宗教组成的，所以有的人打趣的说，就是在他们家穆罕默德还有耶稣是朋友。另外欧洲或是欧盟，它并不是一个统一的国家，它是由几十个小的国家组成的，所以我预估欧洲会继续被边缘化，肯定或是绝对不可能中美欧3极，不可能，只会中美2极。而且与西方民主制度一样，欧洲这些国家还会进一步衰落。各位网友，你们对这件事情怎么看？你们觉得德国、法国还有荷兰这样的欧洲国家会绿化成斯坦吗？好，我今天的话题就到这里，大家有什么看法可以在下面留言。那我们下期节目见，拜拜。